高温天气持续20天后，终于迎来了一场大雨，所有人都欢欣鼓舞，却没想到这场雨会下整整1年。终于下雨了，凉快。我提着一袋猪肉从超市走出，看着外面越下越大的雨，皱了皱眉。我并非不喜欢下雨，高温这么多天，我也快烤焦了，下雨多好啊！只是我对雨水有恐惧症。3年前，我在一个雨夜开车跌入了湖中，被水淹没，险些身亡。要不是有路人相救，我不可能活下来。那之后，我就对水有了心理阴影，哪怕是看见下雨都发怵。我掏出手机看看天气预报，从今天起，气温会逐步下降，43.5的高温不复存在，取而代之的是33左右的舒适气温。这是好事，可随之而来的是持续性降雨。我叹了口气，返回超市，准备多买些东西，能保证我1星期不用出门。10盒牛排、12斤冻鸡翅、3袋饺子、4袋汤圆，这些都是我爱吃的。此外，我还买了一大袋西红柿和红薯，以及1箱八宝粥和1箱泡面。这些再怎么着也能吃1个星期了，省着点撑1个月都行。买好了物资，我打车回到了家。我家住在高档小区 A 栋3楼，是一个中档小区。东西搬回家后，雨似乎更大了，噼里啪啦打在窗户上，像要把窗户打碎一般。我给我父母打去了电话，他们在老家山里，下暴雨对他们的影响也不小。小雨，注意安全啊！这个雨势好猛哟，越下越大，后劲儿十足。我爸在电话里叮嘱我，他很多年没见过这么大的雨了。爸，你们才要注意安全，我这边不会有事的。最近我也不会出门。我反过来叮嘱我爸，我爸连连说好，又嘱咐我说遭水淹了要往高处跑，跑到楼顶去。我爸知道我怕水，所以有些担心我。挂了电话，我洗漱了一番，沉沉睡去。一觉醒来，已经是翌日天明了，窗外依旧是狂风暴雨，无数雨水像石子一样砸在窗户上，竟然还在下，而且依旧是暴雨。这时，物业在群里发布通告：各位尊敬的业主，目前气象局发布了暴雨红色预警，请尽量不要外出，务必关好门窗，以免造成不必要的损失。群里很是热闹，不过大家并没有慌张，一些人甚至开玩笑说多下几天呗，凉快。直到第3天，雨还在下，业主们高兴不起来了，太离谱了，从前天下到今天还是这么大。车库第3层已经要被淹了，谁家车在第3层的赶紧开走。今天都没法去买菜，再不停雨，家里没菜吃了。我没有参与讨论，检查了下窗户是否关好。由于我囤了很多货，所以暂时不担心吃的，我不信它能下1个星期。然而它真的下了1个星期，接连1周暴雨不断，我的窗户缝隙里已经渗入了不少雨水，这不得不让人恐慌。我父母多次打来电话询问安危，我只能说没事，一切都好。其实我感觉很不好，整整7天，无论是白天还是黑夜，雨都没有停。热搜上面显示着各个城市的现状，这太不寻常了。我开始胡思乱想，不自觉的就想到200万年前的暴雨，那之后生态大变，恐龙崛起。再看业主群里，人们已经互帮互助了，谁家有土豆的可以换泡面，谁家有猪肉的可以换蔬菜。我清点了一下家里剩下的物资，这几天吃的很少，物资还有很多，再坚持1星期应该也没问题。但是如果雨再下1星期，这城市岂不是成了大海了？这时群里物业再次发通告，紧急通知，请各栋1楼的业主及时转移家具物件，目前小区大面积被淹没，雨水很可能涨到1楼。这个通告一出，所有人都惊了。不可能吧，小区都被淹了？下了1个星期暴雨，哪里都可能被淹。我刚才打消防局的电话已经打不通了，到处都乱套了。听说东京成大海了，它不是长江要决堤了。大家都乱了，我害怕雨水把我3楼都淹了，于是决定去顶楼看看。我们总楼层是31层，只有1户空着是出租状态，我立刻在业主群里私聊他，3500月，3个月起租，钥匙会让物业给你。租好了房，拿到了钥匙，才算松了口气。翌日竟没听见雨声，外面依旧灰沉沉，但不下雨了。我盯着当地气象局的通告说暴雨已经停了，政府正在抢险救灾，大家注意灾后防护，不要靠近电线杆等地。我该宽心了，但上网一看，全国各地依旧很多地方在下雨。再看国际新闻，我心脏提了起来。印度首都迎来100年未遇的大暴雨，大片贫民窟被淹没。纽约地铁洪水倒灌，发生了30年来最严重的死亡事故。英南极科考站发现威尔克斯地在下冰雹，且持续了3日。这些新闻带着一股浓浓的末日味道。雨真的停了吗？还是只是喘口气？傍晚，雨还是没有来，我们小区恢复了一定的秩序，小区内的超市也重新开放了。我快步跑去了超市，开始了真正的囤货。上百袋鸡翅、鸡腿，50包火腿肠，30盒饼干，20袋面包，2箱矿泉水。此外，我还买了手电筒、电池、充电宝等物，预防停电。超市的营业员都惊呆了，我也不理会，
一趟趟的搬，全都搬回了31楼。这样一来，我省吃俭用，撑个2-3个月不成问题。之后，我又去药店买了预防感冒、发烧、腹泻等各类药品。终于晚上9点，我搬完了，才松口气。噼里啪啦的雨声接踵而至，雨水仿佛弹珠，激烈地拍打着窗户。又下雨了，更加剧烈的大暴雨。业主们在群里骂骂咧咧。又下雨了，气象局不是说不会下了吗？我好不容易抢了点肉，刚才急着回家，不知道丢哪里去了。车库的水还没退呢，又下了，完了完了！暴雨下到凌晨2点的时候，嘈杂的雨声中就夹杂了人的叫骂声。1楼被淹了，楼道的声音也很嘈杂。显然1楼的业主在往楼上跑，各层楼的声音也多了起来。31层的业主纷纷开门出去。我听见有邻居急切道：“赶紧下去帮忙，可别淹死人了。”他们无疑是善良的，我做不到，因为我怕水，我不愿意下去接触水。我打开微博，继续关注各地新闻，连着好几条报的词条：全国性大暴雨恐造成长江中下游爆发100年未遇的大洪水，魔都浦东机场完全被淹没，长江口洪水泛滥，宝山、金山等地大面积瘫痪，首都排水系统彻底报废，半座城市都浸泡在了雨水中。这些消息让我胆寒，暴雨实在太猛烈了，国内的经济大城都要被淹了。上边估计腾不出手来管我们毛城了。全国各地的灾难性新闻使我危机感爆棚。我又一次想到了那场下了200万年的雨，现在的暴雨绝对不正常，已经无法用常理来解释，这可能是一次生物大灭绝。这雨如果连着再下半个月左右，电力就会受损，可能停电停网，1个月低洼地区就会被淹没，各地会爆发大规模洪水、山体滑坡，2个月小规模饥荒开始，到处都是饿死的人，4个月传染病开始，6个月动植物大量死亡，低海拔地区彻底被淹没。等到1年，除了高海拔地区和高山，全球或许就看不到陆地了。我赶紧上网查询如何自救，查了半天，似乎除了躲在高处，别无他法。太恐怖了，我止不住胡思乱想。如果雨下几个月甚至1年，我怎么办？我父母怎么办？我赶紧给父母打电话，幸好还有信号。我爸忧心忡忡：小雨，这天不正常啊，我觉得得上山去了。咱们毛毛山2000多米高，有山洞可以躲。我爸平时大马哈，这次竟然想上山了，他着实是怕了。是不是村子被淹了？我忧虑不已。前天就淹了，泥石流冲了半条村子，死好多人啊！你怎么没告诉我？我急得不行。怕你担心啊，你那边也不好过。我看新闻了，你们小渡口区好多小区都淹了，你赶紧去高层。我爸老想着我，我说我已经住在31层了，你们集结村民，带上吃喝，赶紧上毛毛山躲着。我爸说好，又提议：小雨，你最好也找个机会来毛毛山，我们毛城最高山，再怎么也淹不了。这话让我眼前一亮。对啊，我怎么傻了？要是上了毛毛山，往山洞里一躲，2000米的海拔高度，洪水滔天也淹不了。况且毛毛山是一个风景区，有台阶上山的，山顶山腰还有建筑物，太适合躲避了。不过我现在走不了，到处都被淹了，没有船不可能离开。而且我这栋楼31层也有上百米高，雨水要淹到31层，恐怕有点困难。挂了电话，我精神已经很疲惫了，过度的忧虑和畏惧让我昏沉沉的。我煮了点东西吃，填饱了肚子，又去洗了个热水澡，钻进了被窝。今晚注定是个不眠夜，楼层里依旧闹哄哄的，我精神不佳，听着嘈杂的声音入睡了。翌日我被噩梦惊醒，耳朵一竖就听见了狂暴的雨声。我走出客厅，吃了一惊，因为客厅已经积了一层雨水，天花板的一角正在漏水，窗户的缝隙也不断有雨水渗入，这就是高层的坏处。这种暴雨之下，顶层不漏水都难。我将食物转移了阵地，全都搬进了卧室里，免得被淋坏了。至于客厅，我也管不上了。看看群里已然乱套，饿死了！谁家有吃的我高价买。我家大米全被淋湿了，靠！我200多万的房子就这么被淹了，感谢楼上的邻居收留我一家。慌乱和悲痛在群里弥漫，不过大家依旧在互帮互助，等待救援。我看着他们相亲相爱，心里却有了一个隐忧：如果暴雨下1个月、2个月、3个月，大家还会相亲相爱吗？我承认自己这么想很自私，很不道德，但是我更怕人性的阴暗面大爆发，所以我又跑到客厅确认门锁好了。随后我将沙发推到了门口，死死地抵着门，我要确保绝对的安全。如果有人来敲我的门，我就装死吧，毕竟这套房一向没人住。连续3天，直到停电了也没有人来敲门。暴雨越来越大，什么红色预警已经无法形容了，物业也没了动静，恐怕物业室都被淹了。我吃了午饭后，听见了屋外的嚎哭声，2楼、3楼全淹了，我的家啊！太可怕了！我看4楼也快被淹了。按照这个水势来看，市区的政府部门肯定也全淹了。我妈妈要饿死了，谁能给点吃的？绝望的气氛在蔓延，比雨水蔓延得更快。又一个3天过后，暴雨加起来已经下了半个月了。我躲在卧室里不敢出去，整个客厅全是水。
我拿着手机，用流量刷着网上的最新消息，网友们爱声不断。城都求救啊！我们整个大盆地都要淹了。阳城求救，珠江决堤了。我在米国，飓风和海啸把西海岸都团灭了，我能找大使馆求救吗？我艰难地吞了吞口水，手指有点发抖。这恐怕真是一场生物大灭绝。连续20天的暴雨令得全球陷入了崩溃，哪怕现在暴雨停了，死亡人数恐怕也要以百万计。如果不停，死亡人数还会飙升，伴随着饥荒的到来，尸体的腐烂，传染病就会流行。我继续刷着，却发现无法刷新了。我心头一沉，网络彻底没了。这下停电停网，所有人都成了孤岛中挣扎的可怜虫。门外忽地传来一声嚎叫：天啊，那边是什么？海啸！海啸！洪水来得快跑！我立刻意识到是北边的山洪爆发，引发了陆地上的海啸。我们市区的高楼将迎接可怕的山洪撞击。我在屋里看不到洪水，但我已经听到了惊涛骇浪的声音，那种轰隆隆的巨响，伴随着沿途建筑的破裂声，由远及近，宛如远古巨兽在冲锋，让人头皮发麻。完了，我们这栋楼会不会被冲垮？洪水的破坏力完全不亚于地震。我关紧了门，然后本能地躲在了墙角。门外呼啸声越来越近，此外还有杂乱的脚步声和喊叫声。快上去了，洪水太高了，去楼顶。大家不要躲在低层，往20层以上跑。躲在屋里没用的，必须去高层。我咬着牙关，嘴唇发着抖，双手死死贴着墙，浑身冒着冷汗。3年前的痛苦记忆似乎也袭来了，狂暴的雨夜，冰冷的湖水，破碎的玻璃。我甚至产生了幻觉，脑子一片白茫茫。突然，一声巨响，我仿佛被一柄大锤砸在了后背，半个身体都往前滑了一下，脑袋撞在了墙壁上。晕眩中，无数声音袭来，大楼成了海边的岩石，一波波巨浪撞上来。巨浪中是发黄的泥水散落的建筑物，漂浮的尸体。洪水来了！外面惨叫不断，不少尚在走廊的业主被洪水冲击，不知道卷到了哪里去。在无数嚎叫声中，大楼激烈震颤。我听见了墙壁的嘎嘎声，很多墙灰在洒落，无数裂缝出现，客厅天花板似乎爆裂了。洪水竟卷进了31层，我的房子里全是发黄的洪水，夹杂着各种腐烂的臭味。洪水竟这么高，直接冲到了31层，那我肯定洗定了。然而上天并没有对我那么残忍，除了一阵又一阵卷进来的水浪外，滔天巨浪并没有席卷进来。也就是说，洪水并不能淹没31层，它或许吞噬了20层，尾巴扫到了31层。我长松一口气，可不等安心，砰的一声巨响，震得整栋楼都在晃动。我明显感觉自己的身体往右边滑去，整栋大楼在倾斜。救命啊！楼要倒了！救命啊！哭喊声不绝，令人心颤。我完全不敢动弹，我胆子已经吓破了，缩在墙角当鸵鸟。可卧室天花板传来闷响，像是钢筋水泥在崩裂。下一刻，咔的一声，几块碎石砸了下来，破碎声越来越密集。生死攸关之际，我终于有了一丝勇气，我必须离开这里。慌乱中，我抓起2个方便携带的箱子就往外跑。才爬到屋外，卧室天花板砸了下来，露出一个大洞，雨水倾泻而入，那张床被砸扁了。我心有余悸，用尽全力爬到了一处角落，靠着墙坐着。我浑身上下都湿透了，视线是模糊的，鼻腔里是恶臭的。我死死抓着的2个箱子还算完好，这是我唯一救出的物资。一个箱子里装着简易的食物和水，一个箱子里装着一些药物。咔嗒，不知何处传来的爆裂声刺破了洪水的声音，大楼又倾斜了几分，天花板破裂加剧。我无助地看着客厅完全破开的天花板，上方是白茫茫的天空和倾盆大雨，宛如恶魔的大嘴。我不敢直视这样的天空，这让我难以呼吸。我只能看向别处，一扭头看见了阳台外的世界。那是何等恐怖的场景！赤黄色的洪水咆哮奔流，带着无数的树木建筑死人，就这么一路向南奔流，不知道带走了多少条生命。这种绝望的场景令得我心态崩溃了。3年前的噩梦被无限扩大，我明明可以呼吸，却感觉喘不上气来。我想到了死亡，人类面对大自然的灾难是何等渺小啊！我肯定活不了了，我无法战胜3年前的噩梦，也无法脱离这栋倾斜的大楼。但愿我的父母能活下来吧，他们上了毛毛山，不可能被淹没的。这么想着，心里可算有了一丝安慰。我深吸一口气，鼓起勇气看向天花板外面的天空。咦，突然感觉有点不对劲，天空似乎少了点什么。此刻天空里应有最让我恐惧的雨水，然而定睛一看，雨竟然停了，暴雨竟然停了。雨停了，雨停了！狂喜的叫喊声从隔壁传来，随后蔓延到了整栋大楼。我尝试着站了起来，发现大楼虽然倾斜，但基本稳住了。加上洪水最猛烈的撞击也过去了，大楼挺过来了。没事了，没事了，我们还活着。
由于31层是最高的，所以每一间房都有很多低层来的业主。我们31层热闹非凡，我心想，原来周围还有这么多人啊！一瞬间竟被感染了，说不出是什么感受。劫后余生，听着邻居们的呐喊，我竟感觉到了一丝暖意。我对活下来的渴望又强烈了起来。我必须去毛毛山，现在绝对不是安全的，因为中途停雨的事已经发生过了，那只是老天爷喘口气罢了。我必须离开这里，同时我也明白，我不能再一个人藏着了。现在我得依靠集体的力量。就在这时，门外忽地传来哭声：“谁家有退烧药？我的孩子高烧2天了，现在更严重了。”有人在挨家挨户地敲门求药。31层嘈杂了起来，很多人跑出去查看。我是医生，我家里有药，可我家在15层，已经淹没了。我喝了好几口洪水，感觉肚子痛得厉害。谁有止痛药？我还有大米，大家啃几口吧。他们聚集在一起，依旧想着互帮互助，可能力太有限了。我走到门边，聆听着大伙的声音，心有戚戚。这种灾难面前，一个人的力量何其渺小。等暴雨再次降临，什么人性阴暗面都是假的，所有人都得洗，必须联合起来自救。我这里有药。我开门而出，众人看过来，诧异不已。没想到这屋子里竟然有人。我不语，将装着药品的盒子递给女人。太感谢你了，谢谢谢谢。抱着孩子的妇女喜极而泣。旁边一个高大的男人开口：“有药就好办了，我先给孩子喂药吧。”我看向他，他朝我一笑：“我是人民医院的医师刘波，你好。”我点头致意，说我叫毛毛雨。这种时候，自私也好，伟大也罢，不过是想活着。我们也必须活着。于是我开口：“我们得离开这里，暴雨肯定还会下的，我们不能赌它停了。”众人脸色一变，我感觉很多人都猜到了，暴雨肯定还会下，只是没有人愿意说出来。刘波沉声道：“确实不能赌。毛毛雨，你有什么想法？”找一艘船去东南郊区的毛毛山，趁着暴雨停歇，洪水平缓，我们有机会抵达毛毛山的。众人对视，纷纷来劲儿了。当然，也有人犹豫，20多公里啊，万一中途又下暴雨了怎么办？大楼已经倾斜了，只要再下暴雨，洪水一旦猛涨，大楼肯定会倒塌。刘波接着说道：“而且我们也没有食物了，就算可以一直躲在大楼里，最后也会活生生饿死，不如一搏。”刘波说清楚了厉害，他跟我想法一样。这时，一位大兄弟站出来：“我是划水运动员，只要有船，我可以掌舵。”那么唯一的问题只剩下船了。上游有船厂，有很多船，洪水是从那边来的，应该会冲一些船下来。我们去大楼北侧看看，能不能捞到船？人群里一个男人提出了想法。果不其然，我们在大楼天台上发现北面真有一艘渔船，而且看起来比较完好，没有破损。21楼阳台逃生窗大开着，我们依次爬出去，跳上了渔船。房间里，众人目送我们，有些人神色复杂，有些人忧虑，还有些人迟疑。最后仅有13人上了渔船。刘波和划水运动员梁宇在渔船各处绑了绳子，叮嘱我们全都要抓住绳子，不要掉下水了。船下的洪水波荡不息，虽然没有昨天那么恐怖，但也不容小觑。大伙都点头。我作为最怕水的人，上船后立刻缩在渔船角落，肚子里一阵阵反胃。毛毛雨，你怎么了？刘波弯腰查看我的情况，我勉强笑笑，有点晕船，快出发吧。我们一路颠簸，数次险些翻船，还好有惊无险。20公里的路程越来越近了。突然，天际一声惊雷，闪电划破长空，伴随着惊雷滚滚，大雨倾盆而来。不要怕，不要停，洪水还没来，快！众人发着疯的划船，可事与愿违，洪水还是来了。洪水越来越近了，大家都以为要完蛋了的时候，刘波却忽地大叫：“船，大船！”前方竟有一艘大渔船逆流而上，足足30米长，破浪而来，发动机的螺旋桨搅碎了洪水。船上有一面令人安心的旗帜。是救援队，是救援队，我们有救了！我哭得撕声裂肺，随即晕了过去。不知晕了多久，再醒来，我们已经在毛毛山上了。原来政府已经在这里设立了一处救援基地。我也见到了我爸妈，我们抱住哭个不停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们靠着下发下来的物资苟活着。时间不知不觉过了10个月左右，期间雨由大变小，终于在某一天，雨彻底停了，阳光透过白雾照在我们的身上。幸存者们大喊大叫，迎接阳光，不知道多少人嚎啕大哭。我闭着眼感受着久违的阳光，真好啊！